于晓彤曾经一个举动让金晨差点丧命。在综艺中，于晓彤和金晨一起骑马，当时紧随金晨马后的于晓彤大喊了一声驾，致使金晨骑的马受到了惊吓，紧接着金晨从马上重重的摔下来。这一幕吓得林志玲花容失色。金晨掉下马了？没有吧？真假 ？No No。金晨当时觉得头晕目眩，怀疑自己摔出脑震荡了。摔上头了吗？觉得我有脑震荡。完了，我现在不能咬肌咬合。我现在有一点点去看东西就是那种波浪。后来，金晨第一时间被送往医院救治，但还是影响了后面的个人行程。在娱乐圈，对于坠马事件一直是明星们十分忌讳的事情。前几年，林志玲也发生过坠马事件，致使身体的盐水袋撞破，后来不得不通过手术取出。据传，林志玲价值500万的胸直接摔成了100万。舞蹈演员出身的金晨，如果真的摔成重伤，那么不仅不能再跳舞，之后的演艺事业也会受到极大的影响。然而，对于金晨的坠马事件，于晓彤在当天的节目中是这样解释的：我今天没受伤，真的算我命大，要不我就死路上了。金晨的那个马惊了，你知道吗？他摔了。我知道，他摔了之后，他的马往前跑，然后他的马惊了，一直在往前跑，就顺着这个马路往上跑。然后呢，我那个马就跟着他，我那个马就拉不住。很快，事情就登上了各大头版头条，众多网友谴责于晓彤的做法，并指出她总是下意识为自己开脱。即使这样，金晨非但没有责怪于晓彤，还主动站出来说于晓彤很关心、很照顾自己。还好金晨只是受点轻伤，并没有留下后遗症，后来也就没人再提及此事了。而在另一档综艺节目中，于晓彤也用一个举动让杨洋差点窒息。你知道杨洋为什么总咳嗽吗？2014年，于晓彤和杨洋参加军旅节目，于晓彤的一个举动让杨洋差点窒息。由于比赛失利，他们所在的队伍将会受到催泪瓦斯的惩罚。如果每个人都能憋气2分钟，并且轮流交换防毒面罩，他们应该不会有太大的问题。在部队受过训练的杨洋具有奉献精神，他率先把自己的防毒面罩拿给队友。然而后来长达5分钟的时间里，杨洋一直在吸着毒气，于晓彤在内的3名队友全都视而不见。杨洋，有事吗？杨洋。最后还是一名女教官察觉到不对劲儿，才把杨洋解救出来。但那时的杨洋早已浑身无力，无法呼吸，他跪倒在洞口，一直干呕咳嗽，手指颤抖。没事吧，杨洋？干嘛坚持那么长时间？随后教官一直用葡萄糖给他清洗，他才渐渐的缓过来。这件事也导致杨洋落下了咳嗽的毛病，出席很多场合还时不时咳嗽一下。虽然教官最后发言总结的时候夸奖表扬了杨洋等人具有牺牲精神，但这件事儿依然让杨洋身心都遭受了巨大的伤害，以至于后来极少上综艺节目。海陆曾爆料过于晓彤控制欲太强，他会不告诉我，他会把我手机里的男性朋友都删掉。这种。还导致海陆得罪了很多圈内人员。除此之外，他还要求海陆睡觉时也要开视频，并且还经常发一些让女友面子过不去的微博，为此还多次上了热搜。于晓彤离开海陆之后，和陈小云走到了一起。而在综艺《我家那小子》中，就因为陈小云无意间打开某一男歌手的歌单，于晓彤暴脾气，当即上头，执意要看他的手机。如果这样我真生气了。又生气？那你让我看一眼好吗？女友不同意怎么办？于晓彤的选择是直接伸手抢。你可以让我看一眼吗？没抢到手机的于晓彤此刻怒火中烧，直接发飙下了车，并开始在大马路上大吵大闹。可以让我看一眼吗？每个人的要求都不一样，你不用你解释，我看一眼就没事了。陈小云实在没办法了，只好把手机给他看。可当陈小云给他看完手机后，他又开始发脾气，怪陈小云怎么不早点给他看。你给我看完就没事了，我就很简单，为什么要绕着圈让我们俩吵架呢？于晓彤最后甚至说，就只有他的歌才会治愈你吗？还是他的人能治愈你？直到陈小云哭着道歉才算完。其实于晓彤这种性格也和她的原生家庭息息相关。于晓彤的妈妈曾在节目中说过，男人要以事业为重，至于婚姻应该是他35岁以后的事儿，并表示自己会把户口本牢牢地攥在手里的。在家中一般都是他的母亲张罗好了一切，每天都把拖鞋摆放在于晓彤面前，以便他伸脚就可以穿上。如此的溺爱，也难怪于晓彤会养成这样的性格。